边望月老啊。前一世纪中叶，西汉元帝时，南郡秭归今湖北省兴山县的山山水水，抚育出一位丽珠美女王昭君。人们传说她是神农的女儿，其实她是一个极其普通的良家姑娘。也许由于她的美貌聪慧，被选入宫。公元前33年，元帝靖宁元年，北方匈奴呼韩邪单于来汉和亲，王昭君自愿请行，远嫁漠北，许身呼韩邪单于为妻。她为巩固和发展胡汉两族之间的团结友好，做出了不朽的贡献。王昭君远见卓识，出塞和亲的壮举，成为我国历史上民族团结和各族共同发展的一段佳话。橘子比哪年都结得多，长得大。是啊，强儿，这两年天下太平了，这橘树好像也懂仁义呀，总是那么枝繁叶茂，果实累累呀。啊，爹，您看呢？哎呀，小心点儿，别摔下来。哎，爹。啊。每次收摘橘子的时候，我就想起屈原大夫的《橘颂》，对它的含义也一年比一年领会得更深刻了。哦，是啊，那你就说给我听听啊。哎，曾知偃旗远国团兮，青黄杂糅，文章烂兮，君色内白，泪可认兮。爹，啊，屈原大夫赞美橘子，把橘子的形象描绘得多么鲜明啊。嗯，
独立不迁，岂不可喜兮？身过难徙，阔气无求兮。苏轼独立，行而不留兮。苏轼独立，恒而不留兮。爹，屈原大夫把橘树的品质比拟得多么高洁呀！看到这些橘树，好像就看到了屈原大夫就在我的面前。正是这样啊，孩儿。爹，来，好，下来，慢点啊。爹啊，我想我们生长在这橘乡，就应该具有这橘树的品格，志趣坚定，独立不移，才无愧于先贤的教诲呀。说得对呀，孩儿。强儿啊，但愿你说到做到。哎，好，那放这儿。橘树，嗯，强姐，这寿桃是为你未来的公婆绣的吧？梅花，你给我，你给我，你快给我，别闹，给我，你别闹。我哥哥的岳母快60大寿了，是我爹命我绣的，给我，给我看看。给我。强妹不说，我倒忘了，多谢老伯和你的一片心意。你看，强妹的手多巧啊。是啊，强姐绣花花香，绣水水响，绣鸟会唱，要不人们怎么叫她金凤凰呢？你嘴真厉害，还没过门就呼起小姑子来了。好，不说了，咱们去洗衣服去吧。走吧，去吧，走吧，快点儿。
王二婶真可怜，她又在想念王二叔了，一去五年没有音讯，恐怕早就死在边关了。啊，梅花。珍珍姐，你又想起我哥哥了吧？珍珍姐，听我爹说，被匈奴制之单于已被打败。爹还说，现在的呼韩邪单于愿意和汉家和好，边关不会打仗了。听说皇上幸存的兵丁卸甲归田，各自回家了。那王山哥呢？珍珍姐，我也想着哥哥。想你。哎呀，王二婶的衣裳冲跑了！王二婶的衣裳冲跑了！老洗二叔那件衣裳。二婶，二叔快有音信回来了。他一定是死拖着两个孩子，日子难过呀。二婶儿，您受苦了。赵军姑娘，你哥哥也是。难得你还经常照顾我，你是个懂事的姑娘。你说说，我那两个儿子长大以后还要到边关打仗去吗？二婶，只要胡汉真的和好了，边关就不会打仗了，您会平安度日的。要真是那样就好。珍珍姐，强妹，我每年秋天托人捎到边关的寒衣，也不知你哥哥收到没有，总没个回信。你放心，我哥哥他一定会收到的。你看这一件他穿着合适吗？合适，合适。珍珍姐，你的手真巧。我真想和你一辈子在一起。净说傻话。乡亲们都说你长得跟仙女一样，迟早总会嫁出去的。我要是仙女就好了，那我
就会保佑王二婶儿不再受苦，保佑我爹安康长寿，还要保佑你哥哥平安的回来。当然了，珍珍姐，我哥会回来的，他一定会回来的。姐姐，在我爹出门的这几天，你天天晚上都来陪伴我呀。那好吧，我娘昨天还对我说，我们姐妹俩要相依为命呢。好姐姐，伯母她真好。快睡吧。哎，圣旨到，臣子规县令接旨，吾皇万岁。自朕登基伊始，四海晏然，八方宁静，今遣官遍情天下，选择美女，凡15岁以上20岁以下，容貌倾国倾城者，竞选入宫，钦此。吾皇万岁，万万岁。久闻楚地河山秀丽，毕生绝色美女呀、啊！臣受君禄，当报皇恩。请。嘿，好。大人啊，毕县湘西河畔宝平村正有一绝色美女。是你亲眼所见？一次偶然的机遇，见过民女一面。叫什么？姓王，名强，字昭君。王昭君。大人，可曾记得宋玉的登徒子好色赋吗？那真是天下之佳人莫若楚国，楚国之丽者莫若陈李，陈李之美者莫若陈东家之子。东家之子，增一分则太长，减一分则太短。对，老夫正是想起此赋，才奏请圣上恩准，不顾远途跋涉之苦，亲自到此地为圣上选美的。大人对皇上的忠心，实乃下官楷模。大人，民女王昭君不但容貌绝色，而且琴棋书画样样都会呀、哦，果真如此，你快带老夫前往。是，大人，下官这就备船，明早启程。伯母，强姑娘，你来了。您做饭呢？珍珍姐呢？到菊园去了。伯母，您老人家60大寿了，这是我爹让我绣的寿图。您老看看。哎呀，多谢你们妇女如此重情。好，伯母收下了。要是你哥哥王生还活着，那该多好吗？我可怜的珍儿，20岁的人了，他要盼到哪一天呢？伯母，
你老人家别难过了。我老了，活不长了。强姑娘，以后你就把珍珍当做自己的亲姐姐吧。啊，伯母，你老放心吧。啊，画仙境一般，难怪楚地美女名闻天下，正因为中了这山林秀气呀。强儿，恒儿不留。强儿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，大事不好了！爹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强儿，快，快到后屋去躲一躲吧！啊，快，快躲躲吧！爹，到底出什么事了？孩儿啊，朝廷要选你入宫啊！强儿，将军。孩儿，快，快到后屋去躲躲吧！老伯，让强妹藏到我家去吧。哎呀，来不及了呀！龙凤船已经到了村前河边上了。爹，这怎么办？我绝不进宫。啊，孩儿啊，快，快到后屋去躲躲吧！快，走，快，快进去，快。走吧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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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来
乡民王香，恭喜你大喜临门呐！大人，小人不知喜从何来啊！皇恩浩荡，秭归县仰慕天恩，你家昭君姑娘有幸中选美女，进宫侍奉皇上。大人呐、小女年幼无知，不堪入选呐、哎，昭君二八佳龄，貌若仙女，你不必推辞。大人容禀，王香，昭君入选，不光你家光宗耀祖，连秭归县也都乡里生辉呀。大人，小女生长乡间，不懂礼仪，难以侍奉皇上啊。大胆王香，竟敢违抗圣上旨意，来人。哎妈，这是，这就是昭君之父王香。哦，王香，快给中书令大人跪下。大人，庶民王香给大人叩头。好，快快请起，老人家。皇上选美乃千载难逢之机，若昭君姑娘能得宠皇上，岂不有享不完的荣华富贵？这快让昭君姑娘出来吧！啊，大人，大人容禀，大人，小人的长子战死边关，我父女二人相依为命啊，万望大人开恩呐、大人，大人，请你开恩呐、爹，强姐，强姐。你不能去，不能去，爹！王香，你倒是教不教？大人，小人万难从命。这个不识抬举的老东西，来人！爹，强姐，强姐，强妹，强姐，强妹，强妹。哎呦！来人，搜！慢！列位大人，小女子王昭君愿意进宫。昭君姑娘，你若早些出来，也免得你爹受皮肉之苦啊！来来来来，快快起来起来起来！谢大人。昭君姑娘，快揭开盖头，让中书令大人看看你的容颜吧。请问大人，是不是皇上选美？是啊，既然是皇上选美，怎么能任人相看？难道不怕皇上怪罪？这昭君姑娘，老夫是奉圣上之命选美，当然应该先睹容颜呐。来来来来来，大人，此女不是王昭君。大胆泼妇，以假乱真，犯下欺君之罪。快说，王昭君藏在哪儿？不然重刑处置。妈，梅花妹妹，事到如今，我不得不出去了。啊，强姐，你，我看这小女子容颜不俗。来人呐，把他也带上龙凤船。真儿，真儿，娘，我的真儿，娘，真娘，娘。大人，请问
你是选王昭君还是选他人？大人，这才是王昭君。昭君姑娘，恭喜你中选。哎哎，快随老夫进宫去吧。请大人先上船。我总得收拾料理一番。对对对对对对。春喜，好生伺候着。是，大人。啊，请请。强儿啊，爹，孩儿不孝，再也不能侍奉你老人家了。生命难为呀，爹，你为孩儿受苦了。孩儿啊，别难过，人世间父母的心都一样啊，儿小盼儿长大，可长大了哟。爹，孩儿走后谁来侍奉你老人家呀？爹，孩儿啊，昭君姑娘，喝一口家乡楠木井的水吧，不要忘记生你养你的宝瓶村。昭君，忘不了生我养我的宝瓶村，忘不了众位乡亲们，忘不了这楠木井的清泉水呀。多谢了，多谢了。
开你呀，舍不得离开朝夕相见的大伯大婶，舍不得离开家乡的山山水水。王昭君听令，中书令大人命你快快上船启程。二婶儿，二婶儿，珍珍妈呢？珍珍妈晕过去了，我得去见见她老人家，我得去见见她老人家。昭君姑娘，昭君姑娘，你能被选进皇宫，这是你天大的福分，你还发什么愁呢？带走。强儿，强儿啊，爹，强儿，爹，强儿，爹，孩儿要走了，你老人家要多保重啊，爹！爹！强儿，孩儿舍不得离开你呀！强儿。珍珍姐，珍珍姐，我请求他们把你放回去。不，我愿意陪伴你一生。好姐姐，强妹，姐姐，我的强儿啊！强儿。强姐，强姐，强姐，昭君姑娘，你能中选应该高兴才是啊，为何愁绪盈怀呀？大人，小女子离开故乡怎能不愁呢？是啊，人之常情啊。昭君姑娘，你这次中选，老夫可是费尽了心力呀、啊。日后进宫见了圣上啊，昭君姑娘，老夫也是重义之人呐。你进宫后，我会关照你的。不过，宫中不比山野乡村，讲究的是德、言、恭、容。只要你听我的。
千里相强颜愁。